上次讲到拿破仑在征战欧洲的过程中非常顺利。1804年，回顾一下，拿破仑称帝，成为拿破仑一世。后来讲了第三次反法联盟战争，这是1805年的事情。1805年底，奥斯特里茨战争之后，拿破仑取得了第三次反法联盟战争的胜利，打败了俄国和奥地利。这是之前所讲的内容。除了所有人都认为拿破仑是非常强大的之外，这次战争最大的成就在于神圣罗马帝国不复存在了。伏尔泰说过，他既不神圣，也不罗马，也不是帝国，只不过是几个说日耳曼语国家的联合。但是第三次反法联盟战争使得神圣罗马帝国灭亡了。此时拿破仑自我感觉非常好，尤其是在奥斯特利茨战争中打败了奥地利和俄国之后，他建立了凯旋门。大家如果现在去巴黎的话，这是一个很值得参观的地方。拿破仑命人建了凯旋门，现在凯旋门是用来纪念所有为了法国而战亡的士兵，但是最初是由拿破仑建造的，或者说拿破仑委托别人为他建造，以此来庆祝奥斯特里茨的胜利。这是凯旋门。我不擅长拼写单词，尤其是法语单词，这就是凯旋门。因此，当时拿破仑的征战非常的顺利。另一方面，其他与法国交战的国家正在进行战后恢复，他们并不十分了解局势，他们感觉到了法国对他们的威胁，尤其是这个人感觉到了拿破仑的威胁。真的是不擅长拼写单词，这还是个德语单词，弗雷德里克·威廉三世。我花了好长时间才弄明白，原来这个单词就是威廉，一个是英语单词，一个是德语单词。弗雷德里克·威廉三世，他是普鲁士国王，他没有参与第三次反法联盟战争，即使是现在，普鲁士仍然是欧洲大国。他感受到了拿破仑的威胁，拿破仑可以轻易取代奥地利对神圣罗马帝国的控制，现在又有了莱茵邦联。大家来看一下地图，就是这里，这儿整个区域，现在主要是德国的领土，当时是神圣罗马帝国。好，皇帝是奥地利的国王，当然他并没有实权，但是这也是某种形式的联盟。这里是法国，拿破仑在奥斯特里茨大战奥地利，奥地利和俄国后来变成了莱茵邦联。我把这一区域圈起来，大概就是这一区域。神圣罗马帝国不复存在了，这里受到法国的控制。法国在欧洲的控制力逐步强大，因此大家可以想象，普鲁士国王开始觉得受到了威胁。法国和普鲁士接壤，法国很轻易就能打败其他国家，因此威廉三世开始变得偏执。他认为法国会威胁到普鲁士，或者是他不喜欢像拿破仑这种自命不凡的人，因为拿破仑反对封建君主制，可能他自己也想成为像拿破仑一样强势的人。因此弗雷德里克·威廉三世向法国宣战。现在是1806年，普鲁士向法国宣战。将来这种情况会发生很多次，大家只要记住主线就可以。我们讲的是第一次反法联盟战争，第二次、第三次反法联盟战争以及第四次反法联盟，这些战争都和英国有关。当时英国已经成为了海上霸主，所以当我们讲到欧洲大陆的战争时，并不经常会提到英国。但是整个这一时期，英国一直想要打败法国，所有的战争都会有普鲁士、奥地利和俄国的联盟，当然也有其他国家，一个又一个国家想要挑战拿破仑的权威。
但是拿破仑一次又一次地打败了他们，占领了更多的土地，拥有了更大的权力。这些国家变得更加没有安全感了，他们想要结成其他的联盟，因此发生了第4次反法联盟战争。上节课我们讲了第3次反法联盟战争，现在来讲第4次反法联盟战争。除了英国，所有国家都立即结成了联盟，因为在这一时期，英国一直和法国处于战争状态。此时形成了第4次反法联盟，有普鲁士、英国、俄国也再次加入了战争。第3次反法联盟战争刚刚结束，俄国停战的时间很短，我写在这里：普鲁士、俄国、英国，还有其他的国家，但这些是主要国家。普鲁士的情况比较尴尬，因为如果当时普鲁士参与第3次反法联盟战争的话，可能会改变结局。现在他们独立作战，攻打法国，因为俄国一直作为奥地利和普鲁士的支援，因此普鲁士和奥地利总是位于一线作战。这次是普鲁士，在这种情况下，法国在耶拿会战中大败普鲁士。我给大家指一下位置，拿破仑调集军队汇集在耶拿，这是拿破仑的军队。我写在这里，这2个德国城市离得很近。大概在这里。这幅地图有点复杂，大概就在这个区域。拿破仑又一次打败了普鲁士，因此普鲁士退出了战争。此时是1806年10月，后来拿破仑趁胜追击俄国部队。经过了今天的波兰境内，在埃劳附近陷入僵局。大概就在这个位置，如果我看对地图的话，这里陷入了僵局。此时是1807年，1807年2月，在埃劳陷入僵局。这是一场激战，法国赢得了战争，但是实际上法国并没有完全的战胜俄国军队。据估计，双方伤亡人数达到15000至25000人，这在当时是很大的数字。即使是现在，在现代的战争中，仅仅是一场战争就伤亡这么多人，这也算是很大的数字了。但是拿破仑坚持作战，最终在弗里德兰打败了俄国。就在这里，此时是1807年6月。此时，拿破仑即将获得第4次反法联盟战争的胜利。此时是1807年的夏天。6月份，在发生了弗里德兰战争，俄国战败。普鲁士在几个月之前就战败了。1807年7月。法国签署了提尔希特条约。提尔希特条约，这是一系列的条约，法国分别和俄国、普鲁士签署了条约。此时，拿破仑完全不把普鲁士放在眼里，他想表现出来，他和普鲁士单独签订了条约，和俄国单独签订了条约。和俄国签订的条约稍微缓和一些，条约声称拿破仑和亚历山大大帝成为了朋友。这个人就是亚历山大一世，但是他们之间的友情非常的短暂。此时距离拿破仑在奥斯特利茨打败俄国没有多长时间，因此他们之间的友情应该加上引号。但是法国和俄国签订的条约已经算是很友好了。拿破仑仍然敬重俄国的权势，因此对俄国很客气，称俄国为盟国。
但是和普鲁士的条约就完全不是这样了。法国完全瓜分了普鲁士。来看一下地图，这是欧洲中部的地图，或者是普鲁士、奥地利以及法国。在第3次反法联盟战争之后，最主要的事情就是占领了普鲁士易北河西部地区，这里就是易北河。蓝色的区域代表第3次反法联盟战争之后的普鲁士，这些区域开始受到法国的控制，大部分都变成了法国的附属国，被称为威斯特法利亚王国，这是提尔希特条约的结果。威斯特法利亚王国。需要强调的是，这只是法国的附属国。让普鲁士感到更加屈辱的是，拿破仑任命他的弟弟杰罗姆为国王。这一区域只是法国的附属国。当时欧洲的其他国家并没有意识到拿破仑有多强大，没有意识到法国强大的军队实力，他是无法战胜的。因此，第3次战争之后，他们失去了大部分的领土。后来又爆发了第4次，又失去了大部分的领土。第4次反法联盟战争结束之后，事实上是在第4次反法联盟战争期间，拿破仑打败普鲁士之后，他意识到，他并没有直接或间接地控制欧洲的重要区域。同时，他意识到英国在海上的霸主地位。此时，工业革命也开始了。拿破仑认为，我无法在海上战胜英国。我刚才说的是俄国吗？我指的是英国。英国是海上的霸主。拿破仑意识到他无法通过海战进攻英国，他无法在海上与英国进行对抗，但是他可以向英国进行经济战争。1806年底，他制定了大陆经济封锁政策。我写在这里，1806年11月。此时，拿破仑在耶拿会战中战胜了普鲁士。1806年11月，战况有利于法国，他制定了大陆经济封锁政策。这是拿破仑针对英国的经济战争。英国除非成为法国的一部分，或者是受到法兰西帝国的控制，或者和法兰西帝国结盟，否则就封锁英国。英国这是一个小岛，虽然是海上霸主，但经济发展还得依赖于大陆的贸易。因此，拿破仑想要通过大陆经济封锁政策来封锁英国，或者是大不列颠封锁英国。法国还从俄国得到了很大的特权，因为当时俄国是欧洲的强国。通过提尔希特条约，俄国也加入了大陆经济封锁政策。我换一个颜色写。作为回报，俄国也得到了希腊西海岸的爱奥尼亚群岛，以及达尔马西亚海岸的土地。这些地方，这样双方都得利。因为俄国输掉了战争，但是他们却得到了奥斯曼帝国的土地。以后我们会讲到奥斯曼帝国，但是如果你想大致了解奥斯曼帝国的话，奥斯曼最后的遗迹就是今天的土耳其，但是当时是个帝国。但是俄国和奥斯曼帝国当时关系很糟糕，因为能够得到奥斯曼帝国的土地，这对俄国来说是件好事儿。因为在这儿之前，拿破仑和奥斯曼结盟，因此这算是对俄国的巨大的让步。之后，又一次的，其他的国家还没意识到，经过3次反法战争，拿破仑逐渐控制了俄国和奥地利，摧毁了神圣罗马帝国，建立了莱茵邦联。受拿破仑控制，普鲁士想要扳倒拿破仑，
向法国宣战，第4次反法联盟战争爆发。战争的唯一结果就是普鲁士又输了土地，拿破仑变得更加强大，他的弟弟成为了威斯特法利亚王国的国王。现在俄国又和法国结盟，共同封锁英国。因此第4次反法联盟战争结束之后，很多历史学家认为，此时拿破仑对欧洲的控制达到了顶峰。